你好，我是廖佩薇。今天我们要来谈的是你需要什么样的正能量。我觉得现在很多人在谈正能量这一块啊，你要保持正能量，你要乐观啊，信念创造你的实相啊。哇，我听到觉得好残酷哦，所以我不是要这样跟你谈哦，我真的不是要这样跟你谈。如果你要听到是非常正能量的东西，你可能可以跳过，或是你可以不看。我要谈的是我自己的原则，就是你要先看到你真正内在的问题，你才有可能看到你自己的正能量。也就是我常常提到的，我催眠的做法需要看到过去童年的伤痕，然后你才有办法重塑生命。所以我们今天要提到的，你需要什么样的正能量？什么样正能量呢？那个正能量就是你要先看到你可能过去带有什么样的负面思考，或是过去什么样重要的他人给你什么样的思考，然后这样你要补充些什么，你才可能会有不一样的生命的展现。记得我的话，你是无限的，只要愿意你好好的让自己的生命成长空间变大，你绝对是无限的，好吗？好吗？可以的，我相信你可以的，亲爱的。今天这个视频会比较长，所以请你要有耐心，因为这个视频我可能会分上下集哦，好不好？因为我会谈到很多你的过去的伤痕跟你可能需要补充的东西。我觉得成功的人不可能全部都是正能量的，我必须得跟你提。我想很多人都会认识飞鱼。飞鱼知道吗？这个美国得了23面金牌的那个游泳选手，他有2个故事我可以分享。第一个故事就是他很认识自己，他一开始的时候他很喜欢很多运动，可是他有想过说去打棒球，可是他那个好球带会很宽，所以他会很容易被三振，所以他那时候就觉得那我不能去打棒球。可是他发现他很高，所以当他手臂张开的时候，他就发现哇，他可以滑得很快，所以他选择了游泳。所以了解自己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我常常会说，了解自己是生命中最重要的一件事情，这是柏拉图的名言。那苏格拉底讲那一句话说，如果没有自省的人生是不值得过下去的人生。他们都是不断的在提醒我们这件事情。而飞鱼的另外一个故事，我是觉得更需要跟大家了解的一个原因，是因为你相信吗？他得到第一个奥运金牌的时候，16岁吧，应该是16岁，他陷入非常非常低的低迷谷底里面，甚至感觉自己产生了忧郁症。那每一次得到金牌，他都会有这种感觉，所以他心情是非常低落的。所以他后面正视了自己，他去就医了。所以你看到一个这样子得到这么多金牌的人，我相信得到这么多金牌的人，纵使不帅，在你的眼中他就像神一样的帅了，因为实在是太有才华了。可是他还一样是会深陷在他的情绪里面，所以接受你的情绪好吗？我们才能够慢慢的补充你的正能量，而不是一开始一直谈我应该要怎样，我应该要怎样。我觉得给你自己压力太大了，我们慢慢来好吗？我从来不敢跟我自己讲说我只有正能量，因为我觉得我也是在这个快20年的日子里面，在练习的过程中，慢慢的感觉到我自己，我缺乏了什么，我真的少了什么，而我去允许了它。所以我会允许你的生命，我不会批判你的生命。有机会，我希望你可以来讨论，跟我谈谈你的生命，我会倾听的，因为没有谁可以评价别人的感觉，好吗？好，那我们就要开始了哦。你需要什么正能量？而这个前提是你曾经遭遇过什么样的事，而这会有一点笼统，的情况下，我就希望你好好的感觉你自己，因为我不可能这样子就知道你所有生命的每一个细节，可是大致的方向，你好好的感觉好吗？好，如果你抽到的是2号，我要告诉你的是，你过去常常有一种被遗弃的感觉，或是你常常会有一种觉得离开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所以你现在很多的情绪里都走不出去。
包含你现在也是。所以你会觉得说，我为什么没有办法离开我这个情绪，一直都深陷在其中？有很大的原因，就是说你过去曾经这样子的被遭遇过，就是被对待过了。对不起，我讲错。也就是说，很多人可能会选择离开。我觉得最明显的一个方式就是，父母亲在离开你的时候，没有给你非常大的安抚。比如说你在睡觉，突然醒过来，发现周围都没有人，一片漆黑。这种恐惧，尤其是小孩子涌袭上来的时候，是非常恐怖的。很多人会没有感觉到，可是长大之后，你仔细的去回想小时候曾经有过的那一段，你会发现，因为那一份离开，你会充满了不安全感，包括到现在，你自己发现，你都会是一个非常批判或是非常情绪的人。那你需要什么样的正能量呢？我告诉你，你需要的正能量就是好好的阅览群书，感觉自己的情绪，让自己的心能够平静下来，但是不要成为上瘾，因为这个也是代表你要做另外一件事，就是找别人聊你的心事，所以记得那个感觉，你才会在这个过程中得到你心境上的平复，你的正能量。因为这样子，你会变得很特别，你会把你的敏感变成你的专业，你会把你的敏感变成你的天赋，你会把你的敏感变成你的正能量，而不是负面的觉得我就是很爱恨分明。因为这种人如果没有整理过，就是爱恨分明。接下来，如果你抽到的是5号，5号你会感觉到有一种感觉，就是你一直不相信会有人紧紧相随的陪伴着你，你一直怀疑这件事情，所以你会一直让自己处在一种孤独的感觉里面，让自己感觉自己是没有被陪伴的，所以你常常会觉得空虚。空虚2个字，可是你很特别。如果你愿意去面对童年的时候那种空虚感，我觉得这个感觉应该是来自于你童年的时候常常处在贫困的感觉里面，是不是家里的家境不好，所以父母常常会抱怨说家里经济不好，或是对你说生下你产生了他们经济上的负担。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我必须得说辛苦你了，因为实际上做父母的真的不能跟孩子这么说。就像我爸妈希望生出我的时候是男生，结果生出我是女生的时候，心中充满了失望。你会觉得小孩怎么可能会知道？小孩子就会是知道的，这时候已经就被遗弃了。所以那个感觉是很敏感的，不要以为孩子不懂。所以在孩子的你应该感觉到家里是贫困的，所以你会觉得在贫困的当下不会有人跟随你的，不会有人在你身边的，所以你常常会处在那种空虚、一个人孤独寂寞的感觉里面。这就是可能你内在心里常常有的一些情绪。那怎么办呢？我觉得这个状况绝对不是去赚大钱，当然自卑与超越也可以啦。如果你真的是这样，你想要努力的变成不一样的人，变得很有钱的人，才不会觉得说我今天我不再那么穷了，所以我心里就会比较舒服一点啊，然后会觉得我今天比较有面子，我今天比较没有那样的自卑。这是另外一种自卑与超越的一个心理模式。但是如果是我会这样的提议你，就是说你要不要去找有智慧的人多谈谈，比如说找諮商师，比如说諮商师要找对人哦。常常有些諮商师是不怎么样的，我不是故意抨击諮商师，因为台湾太多会考试的人了，会考试，可是现实社会不见得会，所以我们常常会看到恐龙法官，原因是因为他会考试，可是他可能没有社会经验，所以你要感觉到他有社会经验。第二个，你可能要去找那种比较不会批判的朋友跟你聊聊天，那多的去感觉那个智慧的存在。智慧对你来说很重要，你如果摆脱金钱的束缚，得到智慧的空间，你实际上是很适合做一个諮商师的角色。
也就是说你很懂得陪伴别人，你的智慧比别人还要大，所以这个角色就很适合你，你要好好的运用，因为会变得事实上你会很善于表达自己的感受，因为过去的你在那个感受里面应该是觉得很不舒服，可是当你开始愿意去表达你真实的内在的时候，你会发现，哇，原来我有这么多特质可以说出来，而别人有的我也有，就像我常常讲说，你有的我也有，亲爱的，不要投射说我是神一样，好像没有感觉，我也会有我的感觉，只是我的转换时间比较快一点点而已，就这样，所以我不太会陷入一个什么感情里面，然后让我无法自拔，因为我觉得那是选择，我就会在1-2天就选择了让自己转换。原因在这里，就是所以我常会说，内在空间的整理对你有这么大的帮助。我希望我可以更自由，所以我还在努力当中，我还真的很努力当中，我不是大家想的这样，我还在训练，好不好 ？OK， 所以你要记得好好的发挥自己这一块的正能量，你会做得很好，甚至你会做得比我更好。相信我，如果你愿意改造你过去曾经给你的枷锁束缚，多一点心灵的空间，而不是束缚在金钱上面，你会是一个很棒很棒的心灵倾听者。或许不是咨商师，或许也不是命理师，而是一个心灵的导师。我曾经前阵子咨商了一个新加坡的个案，他说他是生活教练，他说华人在这块方面真的不太重视，因为我们不太重视心理健康这一块，所以他做的有点辛苦，但是也真的有这样的一个工作，就是怎么去训练自己的生活，让自己可以成为一个 leader， 成为一个健康的心灵的人，真的是很重要。所以你可以的，你一定会做得比我好还要好，你会让别人注意到你，所以记得让自己多一点心理的空间，而不要困在物质架构里面。今天我谈得特别久，所以我们分了2期上下，所以你可能要等待一下，还没有讲到你的话，请慢慢的等待，有耐心，你的灵魂才会赶得上。太急的话，对灵魂是一个杀伤力，慢慢来。我是廖佩薇，如果你真的很急，你可以预约我，跟我好好谈谈你的生命，我会非常欢迎跟倾听你的生命。只是今天的塔罗牌卡比较长哦，希望你可以好好的听下去，因为它对你的生命绝对有帮助，因为你会找到你的正能量。拜拜，我是廖佩薇，祝你今夜有个好梦。